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梦公主姐姐。你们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呀？在教室里认真写字的时候，突然不小心把一小块饼干渣吸进了嗓子眼里，一下子就觉得喉咙又痒又难受，忍不住咳的使劲咳嗽起来。还有的时候吃饭吃得太快，米粒跑进了气管旁边，也会突然剧烈咳嗽，咳完之后那些不舒服的小东西好像就不见了，嗓子一下子轻松多了。还有在外面玩耍时，灰尘、小毛毛飞进鼻子和喉咙，我们也会立刻咳嗽。那大家有没有好奇地问过自己，为什么人咳嗽能排出异物呢？今天梦公主姐姐就用最简单最好懂的话，带着大家一起弄明白这个有趣又重要的小秘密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认识一下我们身体里负责呼吸的小通道，就像我们家里的水管、走廊一样，我们的身体里也有专门用来呼吸的小路，这就是呼吸道。我们用鼻子或者嘴巴吸进去的空气，会先经过喉咙，再顺着气管往下走，一直进到肺里。肺就像两个软软的小气球，帮我们把空气中的氧气留下来，让我们有力气跑跳、说话、学习。这条从鼻子、嘴巴到肺的呼吸小路，必须干干净净、畅通无阻，才能让我们顺顺利利的呼吸。可是我们生活的地方，到处都有很小很小的东西，比如灰尘、小绒毛、食物的小碎渣，还有不小心吸进去的小飞虫，这些东西对我们的呼吸小路来说，就是不受欢迎的异物。这些异物待在呼吸道里，就像小石子堵在小路上，会让我们觉得难受，还会影响呼吸。所以我们的身体就有了一个特别厉害的本领，那就是用咳嗽把它们赶出去。接下来我们说说我们的呼吸道里藏着的小卫士。在我们气管和支气管的内壁上有一层软软的黏膜，上面还长着很多细细小小的纤毛，它们就像一排排小小的小刷子，时时刻刻都在轻轻摆动。这些小纤毛平时的工作就是把呼吸道里的脏东西一点点往外扫。可是如果异物比较大，或者一下子跑进来的东西太多，小纤毛扫不动了，身体就会收到求救信号，告诉大脑这里有坏东西，快把它们弄走。大脑收到信号后，就会立刻指挥我们的身体做出咳嗽的动作，这是身体保护自己的一种本能，就像手碰到烫的东西会马上缩回来一样，不用我们特意去想，身体自己就会做。然后我们来一步步看看咳嗽到底是怎么把异物排出去的。首先，我们会先深深地吸一口气，这时候我们的胸腔会慢慢变大，肺里就装进了很多空气，就像给小气球充满了气一样。紧接着，我们会紧紧关闭喉咙口的声门，声门就像呼吸道大门的小闸门，关上之后，肺里的空气就跑不出去了。这时候，我们肚子上和胸腔上的肌肉会一起用力使劲收缩，就像我们用力捏充满气的气球一样，胸腔里的压力会一下子变得特别大。等到压力足够大的时候，喉咙的声门会突然一下子打开，肺里那些被紧紧压住的空气就会以非常快的速度猛地冲出来，就像小火箭一样，顺着呼吸道往外喷。这股又快又猛的气流力量特别大，刚好能把粘在呼吸道里的异物、灰尘、小碎渣全都卷着带出去。这就是咳嗽能排出异物最关键的道理。简单说就是先吸气攒力气，再关闸门憋压力，最后突然开门，用强气流把异物冲出去。在这个过程里，有一个很重要的小知识，就是气流快速冲击可带出呼吸道异物。这句话虽然听起来有点专业，但其实特别好懂。就是说，咳嗽时喷出来的风速度很快，快到能把卡在喉咙、气管里的小东西直接吹走带出来。就像我们用吹风机吹桌子上的小纸屑，风一大，纸屑就被吹跑了。我们咳嗽时的气流就像身体里的小吹风机，专门吹走呼吸道里的脏东西。还有一个小知识点是纤毛摆动辅助清理细小异物，这是说在咳嗽之前，那些细细的小纤毛已经在努力打扫了，它们把小东西往嘴巴方向推，等咳嗽一来，就能更轻松地把异物排干净。有的小朋友可能会问，为什么有时候咳一下就好了，有时候要咳好几下呢？那是因为异物待的地方不一样，大小也不一样。如果异物只是在喉咙口很浅的地方，轻轻咳一声，气流就把它带出来了。如果异物跑进了气管深处，或者东西稍微大一点，身体就需要多咳几次，一次又一次的产生强气流，直到把异物完全冲出来为止。还有的时候我们感冒了，呼吸道里会有痰液，痰液也会粘在呼吸小路上，这时候咳嗽也能把痰液一起排出来，让我们的呼吸道保持干净。我们的身体真的特别聪明，它知道哪些东西对自己好，
哪些东西有害？异物待在呼吸道里，不仅会让我们痒难受，还可能挡住空气的去路，甚至让我们喘不上气，所以身体才会立刻启动咳嗽这个保护动作。如果没有咳嗽这个本领，那些不小心吸进去的小碎渣、灰尘就会一直留在身体里，时间长了，我们的肺就会生病，呼吸也会变得很困难。所以咳嗽并不是坏事，它是我们身体的小卫士，在帮我们赶走危险的异物。还有一种情况，大家可能也遇到过，喝水的时候呛到了，水跑进了气管，我们也会剧烈咳嗽，这也是同样的道理。水对呼吸道来说也是异物，身体通过快速的咳嗽气流把水排出来，我们就不呛了。不管是食物碎渣、灰尘、小绒毛，还是不小心进去的水，只要是呼吸道不喜欢、不需要的东西，咳嗽都能尽力把它们排出去，保护我们的呼吸顺畅。现在我们再完整的梳理一遍，我们生活的环境里有很多微小异物，它们容易进入呼吸道，影响呼吸。呼吸道里的纤毛会先尝试清扫，异物过多时就会触发咳嗽。咳嗽先深吸气，关闭声门，增大胸腔压力，再突然打开声门，形成高速气流。这股气流像强力小风扇，把异物直接冲出体外，同时纤毛也会配合摆动，让异物更容易被排出。整个过程都是身体自动完成的，不用我们指挥，就像一个默默守护我们的小英雄。咳嗽排出异物是我们身体非常重要的自我保护机制，它能时刻守护我们的呼吸道健康，让我们能自由地呼吸新鲜空气，开心地吃饭、玩耍、学习。正是因为有了咳嗽这个本领，那些不小心跑进身体的异物才不会伤害我们，我们才能健健康康地长大。其实我们的身体里还有很多像咳嗽一样神奇的小秘密，比如打喷嚏、眨眼睛，都是身体在保护自己。只要我们细心观察、认真思考，就能发现更多有趣又有用的科学知识，更加了解我们独一无二的身体，学会更好地爱护自己。